3月22日，由中船重工五船集团制造的新型40万吨超大型矿砂船在青岛交付，被命名为天津号。该船是目前世界最大矿砂船，长362米，宽65米，足有3个足球场那么大，行深30.4米，相当于10层楼高，自重5.42万吨，满载排水量达45.4万吨。一船货物可装满6666节火车，可以以14.5节的航速连续航行2.55万海里，在中途不加油的情况下，能够完成地球上任意2个港口间的运输任务。相比于第一代矿砂船，该船的油耗降低了18.8%，也就是说，在行驶过程中每天能节省约20吨的燃油。此外，这艘船还安装了高压岸电系统，在船停靠码头的时候，通过接入岸上的电源对船供电，停止船上的发电机使用，实现船舶对停靠码头零排放。